不最近坎蒂斯复刻嘛，就想起他能水附魔这事儿了。要说原神里的元素反应有多细，那是直接细到连武器都能反应啊，你敢信？哦，冲云小技能冰附魔，坎蒂斯大招水附魔，换成老咸鱼更明显些。Nice。然后我就想啊，那么其他反应是不是也可以在武器上产生？首先冰附魔时是这样的，记好啦。该走攻击了。此时看元素视野，看它的附着，看到没？有短暂的冰附魔现象，但大多数情况下是火附魔，所以说两种附魔其实是同时存在的，只是火元素更强而已。还有啊，看武器上面是不是一直在冒烟，这就是武器上的元素反应，虽然不明显，但是确实存在。再来看超导，克勤瞬移那一下是带雷附魔的，现在是冰，看到没？有一下超导的效果，可惜就一下。超载也是一样，现在浑身是火，看那一瞬间，这个其实不明显，但是听声音可以听出来，听到没？主要还是克勤的附魔没有其他三个持久，然后就是水火大战了，上来是火，但是之后就变成了水附魔，这个一眼就能看出，关键是武器上也在冒烟啊，看到没？说明武器其实在不停的蒸发。至于为什么是水附魔，跟之前的冻结一个意思，因为水比火更强嘛，最后是感应效果。其实也是听声音最清楚啊。那么以上就是我能想到的几种武器元素反应了，如果这些放到一起大锅乱炖的话，效果就堪比彩虹雷泽了，啥都有。不过这个变化以我的元素轮恐怕解释不清，大家看个意思就行，实战里也可以玩玩，但可能打着打着连自己也不知道是啥反应了。总之这种能附魔的角色还是很好玩的，可惜原神到现在也就出了三个。失礼了啊，对了，我还看了海哥，结果可惜啊，海哥的技能写着不能被附魔，否则水加草武器是不是能结出草种子呀？慢着，这是被附了吗？哎，试一试啊，没有用，打出来还是草伤，不知道什么时候能出个草附魔啊，这样到时候武器的反应就能更复杂喽。